您有遇到重感冒的时候，咳嗽咳得太猛，或是撕心裂肺想要大展歌喉，这些类似大吼大叫伤害声带的行为，还可能会导致您更严重的健康问题。这种病叫做纵隔腔气肿，也就是呢，举个例子来说好了，如果您咳嗽咳得太用力、太严重，结果呢，您的肺部里头的肺泡会破掉，里面的黏膜呢也会裂开，结果空气呢就会跑线到这个蓝色的地方。也就是我们的胸腔里头，结果呢，我们的皮肤下面就会变得鼓鼓胀胀的，很不舒服。这种情况呢，有一种病名叫做皮下气肿，会带给你一些不舒服的症状，包括有急剧的胸痛、变声啊、咳血，还有呼吸、吃饭的时候都会变得吞咽困难。其实大多数的人几天之后就会自行修复了，但如果您是气管和食道因为外力受伤，像是喉咙卡到异物，太多的空气溢出，累积在我们的脖子，压迫到气管，就要特别的留意了。感冒时大力咳嗽能把痰咳出来，但用力过猛也可能造成气管颈部的黏膜受损。咳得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可能有一点这个组织黏膜的破裂，造成空气就从这个组织黏膜跑到这个颈部或者是胸腔里面去，就会变成皮下气肿。20多岁男性感冒咳嗽，咳到黏膜受损，造成纵隔腔气肿。一般来说，轻微纵隔腔气肿2-3天会自行修复，但如果是外伤性的气管或食道撕裂伤，严重会致命。那些漏出来的空气呢，因为又没有办法引流到外面去，它就累积在我们的这个颈部的地方。那随着时间越来越久，这些累积的空气越来越多，有可能最严重的状况就是把气管压扁。那当气管被压扁到，就有点会像被勒住脖子这样子的感觉。初期可能症状不明显，如果食道或气管受伤，伴随颈部剧烈疼痛、喘、呼吸困难，要赶快就医。大爱新闻台中综合报道。